从2月份关注到3月份预定，再到4月份付款，最后到4月20日拿到手机，他七的得来可谓一波三折，实属不易。在目前的国内所有1000元四合机中，卡七可谓魅力十足，俊朗方正的外形，1.2G 四核，全高清1080屏幕以及990元的亲民价格，使得这款手机赢得了足够高的关注。究竟是神话还是神话？青春是不负等待还是辜负等待？今天就让我通过开箱体验带大家验证一下。这次我们先对手机外观有个深入了解，内部硬件、软件的一些信息，在以后具体使用之后再进行评测。手机包装是一个纯白色的盒子，非常简洁，顶部只印着X7字样，前后是欧胜字样，字体均为银色，印在纯白色的盒子上显得优雅而神秘，让人迫不及待地想看看里面装的是什么精美的东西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盒子底部印着一首诗，拜伦的《海之子》。通过这个浪漫的一首诗呢，欧胜也表达出了自己品牌的信念。欧胜给我的感觉是，它的产品的一些设计确实体现出了自己的智慧在里面，但追逐的梦想里也必定要有极致和完美。在接下来的测评中呢，我会慢慢表达出我这个感受。手机标配是2000毫安锂电池、一条数据线和充电器。充电器的设计呢，我非常喜欢，插头是可折叠的，不用时可将其按下，与整个柱形的外形融为一体，让人感觉到非常统一和小巧。跟传统的手机充电器比起来呢，感觉更有了工业设计的美感。整个数据线和充电器纯白色的设计，透着一种文雅的感觉，让我感到了一丝苹果的风味。我之前用的手机是欧胜 W7， 可能是受到 W7 的影响，X7拿到手里的第一感觉是比较轻薄，感觉这么大的机身却没有看上去的那么重。第二个感觉呢是比较大，其大小跟一张10元人民币差不多，拿在手里想单手操作还是有点困难的。我们再来看看外观上的具体设计。整个手机外形上的设计跟我开头表达的观点一样，展现出了欧胜自己的智慧。方正的外形首先就会在千千万万矩形圆角的手机中显得格外独特，这也会给审美疲劳的我们带来眼前一亮的感觉。其次是正面无物理实体按键的一体化设计，使整个手机看上去呢显得非常的干净纯粹，给人高度的视觉统一。在一大批仿三星的国产手机中，会显得非常出众。颜色上，X7采用的是前黑后白的熊猫色设计。记得这种颜色设计最一开始出现在魅族 MX1上，随后小米2也采用了这种设计。熊猫色的经典搭配由此流传开来。前黑后白的设计有什么好处呢？个人觉得，首先这种黑白搭配不但在视觉上显得纯粹，相对于前后全黑或全白的比起来，感觉稳重中多了一丝活泼，而且黑白这种经典颜色也能适应最普遍的审美。另外，白色这种后盖可以替换，前面的黑色也能够适应百搭的需求。最后我们也可以看到，前黑的设计能够跟屏幕融为一体，使整个正面显得更加的漂亮。手机背部是800万像素的摄像头和闪光灯，底部是扬声器输入声口，中间是欧胜的 logo， 暗灰色显得十分内敛。整体看上去呢，背部还是显得非常对称和统一的。后壳的塑料材质摸上去手感很好，滑滑的。后壳有个问题值得注意，就是贴合不紧，可以看到在卡上的时候，四周某些地方仍会有缝隙，这样一是会增大进灰的几率，二是由于后壳的超薄设计而且较软，因此在握手机或按压后壳时会发出细微的塑料声响，给人一种塑料感。这些问题完全是可以改进的。
所以我为什么说欧胜追逐的梦想中要含有极致和完美？另外值得注意的是，针对薄电板的后壳，摄像头位置有点突出，那在使用的时候要注意避免受到磨损。这里给大家展示一下 W7 手机的摄像头，可以看到边缘已经磨损，而且这里玻璃是往里凹一点的，所以没有受到伤害。但在叉机上，玻璃和边缘齐平，在使用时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。那手机左侧是音量键，两个按键融为一体设计，右侧是电源键，设计在这个位置对于大屏手机来说可以非常方便地按到。按键是金属质感的塑料材质，按压感适中，反馈清楚。经测试我发现一个有意思的地方，就是左侧的音量键长度是右侧电源键的2倍，并且它们处于机身的同一水平高度，让我感觉这非常的协调和统一。手机顶部是3.5毫米耳机插孔，手机底部是话筒和 USB 接口。值得一提的是 USB 接口的设计，这里我不得不说做的比较美观。它外部塑料通过紧凑的开口去和内部的金属包层相接，遮住了金属边缘的丑陋。为什么不说丑陋呢？大家看一下我的 W7 就知道了。由于开口较大，整个金属包层都露了出来，看着让人真不舒服。所以呢，菊花还是要紧一点好。手机正面是一整块玻璃，顶部是20万前置摄像头和听筒，底部是3大触控式按键。这里有一个影响使用感受的问题，就是这3大按键的背光非常不均。虽说不影响使用，但这样一来，心理上就难以去100%接受这款机子了。而且不一样的亮度在夜间使用时看着碍眼。背光不均这个问题，其实在 W7 上早有。这样看来，这个问题似乎一直没有得到欧胜的重视。由于屏幕采用的是机加机全贴合，这里对名词不做过多的解释。所谓全贴合，可以简单理解成屏幕和表面玻璃贴在一起，因此屏幕的透光率会增加，使用时会感觉屏幕浮在这个玻璃表面，手呢和这个屏幕贴得更近了。全贴合带来的另一个好处就是屏幕关闭时显得更黑，与整个正面更好地融为一体，因此整个正面看上去非常的纯粹，没有过多的杂质，感觉非常的舒服。那有些网友也提议将正面3大金刚键改成影视，如此一来的话，X7的息屏美学将更上一个档次。抛开4核 1080P 的屏幕不说，光是X7的外形设计就显得十分吸引人。在一些设计上，我们能感受到欧胜的智慧独特在里面。前黑后白、方正俊朗、息屏美学，这些简约的元素形成了手机独特的吸引力。机无完机，细节成就精品。手机的一些小问题其实是可以避免的，这样可以使手机更加完美。例如后盖不紧、背光不均，个人觉得这并不是什么技术难题。在手机的设计上，一些地方也是可以追求极致的，例如3大按键可以改成影视，后盖的摄像头不必突出，这可能就是技术问题了。品牌的建立是个不容易的过程，个人觉得口碑的建立在这个过程中至关重要。欧胜在一些细节上如果能做到完美的话，试想当别人问你欧胜手机怎么样时，你的用词会是做工一般，质量还行，还是做工扎实，质量可靠呢？最后我想用魅族的一句广告词来结束：你敢不敢追求极致？